看看新闻网。那都说啊，中秋人月两团圆，中秋节对于咱们中国人来说啊是个好日子。那么就在这明月高照的时间里，明星们也没闲着，咱们可以来看一下啊，像这个刘翔呢是领证了，戚薇结婚了，小李飞刀焦恩俊呢也是把新娘娶进门了，好事儿可以说是一件接着一件的办。这不啊，9月9号娱乐圈又新添了一个宣布怀孕的。中秋喜事之最强运势，奶茶刘若英有喜。感谢老天的眷顾与大家的祝福，我与先生要学习进入人生的另一个重要的阶段，迎接一个新的生命到来。2014年9月9号下午2点多，刘若英以微博报喜，言语间透露着新生命带来的喜悦感，文字结束还不忘附上和丈夫的恩爱合照，甜蜜的模样羡煞旁人呐。结婚3年，一朝有喜，顺利怀上养宝宝，奶茶的喜讯瞬间引发围观。要知道，自从2011年8月8号刘若英与圈外人老公钟晓江结婚后，大家对这个小宝宝可是期待已久啦。要感谢那些你曾经走错的路，然后感谢那些曾经伤害你的人，你才会变成一个现在知道你自己值得幸福的。奶茶毫无意外的要暂别公众事业一段时间了，大家不要太想念，衷心祝福奶茶吧。中秋喜事之最简洁婚礼，戚薇李承铉美国大婚。中秋月圆之日，正是我当中国女婿之时。跨国婚姻男才女貌，戚薇和李承铉对新人的结合必须算是中秋大喜之一了。北京时间9月9号，李承铉和戚薇在美国拉斯维加斯完婚。就在一个月前，韩国老公李承铉在塞班岛求婚，这下这跨国恋小两口又在赌城大婚，国际范儿十足啊。婚礼上，新郎李承铉身着白色礼服，而戚薇穿着质地特别的白色婚纱，大气沉稳却又十分别致，与短发齐哥的霸气性格超搭。两位新人互戴戒指，深情注视，许下爱的誓言。不到10分钟，这场简单神圣的婚礼就在新人的深情拥吻中结束了。这场婚礼并没有繁杂的过场环节，却让在场嘉宾看到了一对新人最真诚的誓言和最纯洁的爱情。是的，我觉得不只是男的女的都没办法，是我的了。中秋喜事之最奖排场婚礼，郑希怡梁雪楚香港大婚。继2013年11月22号在泰国苏梅岛举行婚礼后，2014年9月5号，郑希怡和丈夫梁雪楚在香港也补办了婚礼。这阵仗太大，大家先感受一下。这回阿萨、阿娇、应采儿、容祖儿等郑希怡圈内外的一帮好友担纲姐妹团，而陈小春、梁汉文、刘浩龙、李灿森等则是男方的兄弟团，这几十号人的团队在婚礼上可是没歇着，极尽整蛊之势。第一关换装秀，除了要贴假睫毛，这帮五大三粗的兄弟团成员们还得穿上短裙化身女人，边唱边跳郑希怡的名曲《阿拉伯市场》。要说第一关考验是搞笑的话，那第二关就非常重口味了。看看李灿森的表情，你就知道完成这关有多痛苦了。为了老婆，吃芝士有乜所谓？拜拜拜！连过两关后，型男兄弟团们迎来了最毁形象的第三关——丝袜大挑战。好好好！兄弟团们勇闯三关后，新郎梁雪楚终于接到了自己的新娘郑希怡，向长辈们敬完茶后，大队人马转战酒店，准备起了当天的婚宴。婚宴现场众星云集，谢霆锋、谢贤、钱嘉乐、唐盈盈、刘心悠、苏永康、张达明、黄家强等人纷纷送上祝福。我们祝 Yumiko 和 Andy 白头到老，永结同心。一般亲友入席之后，新娘郑希怡再次换装现身，幸福满面。每一个过程我都在享受当中。如今33岁的郑希怡已经嫁作人妇，生宝宝这事儿也得抓紧呐。这个没有在我计划当中，其实我觉得随缘吧。中秋喜事之最老派婚礼，焦恩俊、林千玉台北大婚。
9月6号，47岁的飞刀小李焦恩俊再婚了，而且还是和20年前的前任女友林千玉，真是兜兜转转，缘分天注定。不过看这喜气十足的背板、阔气的酒店大堂，还有婚礼现场的走台设计，焦恩俊和林千玉的婚礼比起刚才两对新人，就显得中规中矩，略显老派啦。婚礼现场，白冰冰、寇世勋、彭恰恰等众多圈内好友齐齐亮相捧场。随后新郎新娘也大方合影，不过怎么看怎么像一场平易近人的新闻发布会呢。不过焦恩俊还是大家心中帅气的肥刀小李，妻子林千玉也端庄大方，得知偶像焦恩俊再婚的消息后，粉丝们也纷纷自告奋勇前来送上他们特别的礼物。这个是二郎神杨戬，那这个是他演的展昭七侠五义，那这个是他演的那个小李飞刀。1993年，焦恩俊和林千玉因拍摄《包青天之真假女婿》结缘，在经历了焦恩俊的一段失败婚姻后，两人21年后依然走到一起。经过岁月的沉淀，这份爱情平淡却深沉。我们两个可以说是朋友，可以说是情人，那可以说是老夫老妻那种感觉。我们两个的结合也是几番波折，那今天能够站在这里面对大家，就表示要告诉你们，不像外界所说，那我们是真心相爱才结婚。下一个在线综合报道。